我是温，欢迎来到我的多肉花园。由于圣诞节快到了，那我们圣诞老公公都会在后面一直陪着我们做节目。那大家看到蓝天跟大海或者是白云的时候呢，会想到什么呢？就会想到蓝色系，蓝色的东西哦。那由于现在纽西兰已经进入夏天了，我现在都是穿短袖的，所以呢，看到我今天的衣服，大家知道我今天要介绍什么颜色的多肉呢？蓝色的多肉。那今天我要介绍这六款多肉呢，它们的名字都有带蓝色这个蓝字。当然因为多肉它的品项很多，当然不是只有带有蓝色这个字才会呈现出蓝色，很多其他的多肉也会呈现出蓝色状，但是我们建议就是在他们字里面呢有蓝色这个字呢，我们特别拿出来介绍给大家。那就是这六样，然后呢我会一一介绍给大家看我们这个蓝色系的多肉哦。那现在我们就一一来介绍。那今天我们的第一款多肉呢就是蓝豆。那蓝豆的叶片就像一粒一粒蓝色的豆粒，有一层白粉覆盖着，然后呢它的前端就有一点点微红，一点一点的，所以称之为蓝豆。好可爱，而且它很容易群生哦，很可爱吧。那第二款是我们的蓝鸡莲。那鸡莲它一样叶片是呈现出蓝色的状态，然后也有一层薄薄的白粉覆盖着，那叶尖呢也是会呈现出红色的状态。那如果阳光充足，它就非常的紧密哦，紧凑。那它也是群生，你看这边的 baby 都出来了，我只是差还没有换盆，不过它真的是很漂亮的蓝鸡莲。第三款多肉叫做蓝色惊喜。哇，这个名字非常的美，而且颜色是更漂亮。那蓝色惊喜叶片会呈现出浅蓝色的，而且它层层叠叠的排列像莲花的形状，真的是非常的美丽。那如果在养护适当的情况之下呢，它蓝色惊喜呢这周围会带一点紫色哦，现在还是有一点点褪色，但是我觉得它的形态还是非常的漂亮，颜色还是有蓝色的状态存在哦。这就是蓝色惊喜。接着这一款叫做蓝带莲，那它也是景天科的。蓝带莲的叶片呢也是覆盖着一层白粉，然后呢有天感觉就是蓝蓝的，如果它阳光很充足的话呢，旁边就会呈现有一点点，慢慢的会变成有一点点橘色的感觉哦。那也是很特别的蓝带莲。接着我们这一款多肉叫做蓝松，那它是属于橘科的，它几乎一直呈现都是蓝色的状态。那它呢我都是用来与其他多肉混搭在一起，那它在阳光光照很强的时候呢就会很变成旁边会有带一点点淡紫色，所以呢我觉得它比其他的多肉更耐晒哦。蓝松。接着呢我们要介绍这款多肉叫做蓝光，那它也是属于 大型的品种，然后它也是呈现莲花座的。
然后它叶片也是会有带蓝色，然后披白粉，蓝光处状态的时候呢，它就会白里透蓝哦。但是因为我目前还没有，因为它还是一颗很小颗的蓝光，那我特别介绍给大家。所以呢，它看起来如果当它呈现出蓝色的状态的时候，它是非常有仙气的多肉哦。好，那今天这六款多肉在这边我特别要介绍这一个，大家都知道它是漫画汤姆，你看它也是呈现蓝色状态，非常的明显。那为什么我要特别介绍它吗？因为漫画汤姆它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荷兰蓝豆，因为它也有带一个蓝色的字哦，是不是真的是非常的蓝，非常的漂亮。今天介绍的这七样七款多肉多追加了一个漫画汤姆，所以呢目前这些都是有带蓝字的多肉哦。那大家有没有喜欢今天蓝色系的多肉呢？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，喜欢我的节目请按赞订阅并分享哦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